一口气旋转物件，确实会觉得啊，好爽哦！我的特珍珠超级短的，我只要一个草图呢就可以搞定全部，我就会生出心魔了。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魔剑队，我是雷系教师阿如。Hello， 大家好，我是阿如。今天的话呢，是我们这个频道终于满1600订阅的。那我们从2020年到现在，其实3年多一点点。那这个频道其实就是一直在记录阿如在剑魔知识的吸收，然后呢内化之后再反馈给现在看频道的各位。继上一支我们的庆祝影片是500订阅，那这个满分笔记呢依然会继续送下去，所以如果还没有看到这支影片的，赶快回头去看一下哦。首先我觉得应该要给大家一个掌声鼓励。好，为什么？因为我们真的很努力啦，在学习跟练习的路上，我们互相陪伴，然后加油跟打气。那也非常感谢魔剑队的各位朋友们一路的相伴。那新的一年，我们魔剑队会继续的努力向前航行。那我们今天疑难杂症呢，是要来介绍剑魔为什么一定要分个先后顺序呢？为什么一定要有一个1、2、3？为什么会有一个谁先谁后的这个问题存在？那下面的话，我们就简称这个叫做分区处理。那其实我们以前的学习习惯来说，包含阿如啦，在建模的时候，野心都会变得很大，我都会希望说可以一口气将工程图或者是设计图上的所有物件可以一体成型。那通常可以一体成型是用什么指令呢？哦，没错，就是用旋转。那体会这种一气呵成的流畅感，它其实就很像在写毛笔字那样，一笔成型啦。那但是这个其实就是我们大家会遇到的第一个心魔，而且呢，这个心魔绝对不会是唯一的障碍。不是，后面怎么好多心魔在排队？比如说，在草图里面画圆角倒角啊，或者是用除料来代替钻孔啊，或者是呢用长料来代替乐彩啊。当然，这一些我们以后再慢慢细讲。我们今天最主要就是先介绍分区处理的这一块。那事实上呢，一口气旋转物件确实会觉得啊，好爽哦！我的特珍珠超级短的，然后呢，我的动作超级少的，我只要一个草图呢就可以搞定全部。但是呢，如果你遇到老板或者是客户或者是指导教授，他指着某一个地方，这个地方，量产会出问题，这里好像不够大气，但这是一种感觉啦，怎么样大气我也不知道。那或者是指导教授讲的，你会觉得最严重。这个地方好像设计的不太合理。当然他讲的很含蓄嘛，对不对？可是你当下心里一定快要疯掉。Oh my god， 我要重画了。你改几次就是重画几次。那这样子往返几次之后，你就会生出心魔，就会心想这个人他一定是不爽我，所以一直在找我麻烦。其实不是这样子。那这个心魔到底要如何解？其实我们只要用分区处理，我们就可以突破这个心魔了。所以我们拿到图的当下，我都会跟学生或者是跟正在看影片的各位讲，我们不要急着埋头苦画，埋这头苦苦的画。那我们一定要先划分区块，把那个区块划分出来，然后呢安排好你的顺序。但是如果你到现在其实还都不明白要怎么样去做区块的切分的话，其实我们不急，你要先弄懂这个概念，然后你再慢慢看阿如的影片，你就会发现其实我所有的答案都在影片里面了，只是你要看完之后你需要去思考一下为什么我会这样做。赶快订阅阿如的频道，跟着阿如一起迈向雷系剑魔大师的目标吧。那我再讲一个小故事，因为阿如小时候非常喜欢看香港电影，那时候有一部电影很应该算蛮红的吧，叫《麻将赌神》。那个男主角他在变成赌神的过程，你会觉得非常好笑。为什么呢？因为他就把那麻将放在他的那个行军床上面，每天跟麻将一起睡觉，跟每一张麻将培养感情，摸它啊，干嘛的之类的。那时候就觉得超级好笑。还是小时候的阿如来说，小阿如来说，不太能理解为什么这样可以变成赌神。但是到了现在，其实就慢慢懂了，因为我们一定要跟软体培养感情。你如果没有去常常的练习，或者是每一天你都会有一些比如说小练习啊，或者是比较简单的热身啊、暖身啊等等的，不管。最重要的重点是你只要能跟方法或者是跟指令打熟，
你们的关系感情变好了，你才有办法运用自如这些东西，然后呢，你才有办法去解决你遇到的困难。那我们今天的简单的介绍呢，就先到这边，谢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个影片再见哦，拜拜！感谢各位的收看，欢迎按赞、订阅或分享阿如的频道哦，我们下个影片再见喽。